陆隐心语天下皆为利往，等你走不动了，才发现陪你看夕阳的只是双染相依的耄耋堂客。作者陆隐及河南长人赵爱军，盗版必究，请尊重自己操心和。陆隐文序驿站散文诗歌，妄图与文无关。谢笑上你行有我往左，心若花开共享乐。你走了，我来了，他去了，他在了，熙熙攘攘，婆娑世界，匆匆忙忙，岁月蹉跎，彼此擦肩，谁认得？倏然回眸，相识又几个？你行在前，他从后面走过，我向右走，你又向左，一生一世，知己寥寥可数，天下皆为利往。等你走不动了，才发现陪你看夕阳的只是双染相依的耄耋堂客。且行且珍惜，学会相顾，又何左？即使经常不会懂得，事事原谅多一些，才更好一些。少发脾气，多微笑，认不认识，接相互体谅，心妥帖。或许很多时候，我认为自己很对，其实周围也并非全是错。或许很多时候，总是看到周围这错那错，自己却不愿意自责，不愿意昭照自身之错。红尘烟火，每颗心都是花开一朵，有的花开在心里自己暖着，有的花开在容颜与人分享笑靥。红尘易逝，静好岁月，彼此生命生活，缘聚世界，缘分更难得，学会互解，笑呵呵。每一颗心的花开季节都是美妙一朵，学会让美妙与大家分享，岂不是妙不可言，共享乐。作者陆隐及河南长人赵爱军，盗版必究，请尊重自己操心和。陆隐文序驿站散文诗歌，妄图与文无关。戏笑上你行右我往左，心若花开共享乐。名人名言，女人是用耳朵恋爱的，而男人如果会产生爱情的话，却是用眼睛来恋爱。莎士比亚。古诗词春日西湖寄谢稿曹岳阳修。宋，西湖春色归，春去绿染，群芳漫不收，东风落如身，参军春思乱如云，白发题诗愁送春。遥知湖上一樽酒，浓溢天涯万里人，万里思春尚有情，忽逢春至客心惊，雪乡门外千山绿，花发江边二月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